都当兵的，他们要讲究品质。不过大家也很幸运，今天是他们今年最后一场部落美男子的公开演出，然后这一年呢他们都要休息，他们要充电，然后当兵的当兵。那下半场呢是大家熟悉喜爱的板奶在这里，有人不熟悉板奶吗？有，来干嘛OK， 那板奶呢在这边下半上半场在这里为各位这边演唱，上半场是上半啊，上半场上半场上半场哈。他刚刚有下一点点雨哦，那没关系了，把那的歌一唱就会停了。不过唱完之后肯定会下雨。OK， 把那也很久没在田花村唱了，那今天也特别安排他来到这里。那我想各位今天来也是为了部落美男子，也是为了要听把那这个全台湾最有磁性的声音哈。那待会演出当中呢，演唱当中呢这请各位不要用闪光灯哈，你可以拍照。那这个地方呢，这个水泥块帐篷这一块呢是，还有这一块呢是非吸烟区。如果要抽烟的朋友到旁边那一块哈，厕所旁边，你是抽五根都没有关系，没有问题。那就对了，那就对了，你给我咬这么扁，有问题吗？我用单边。好，这边抽烟的人就走到那边去哈。那今天有慢市集哈，很多今天外地来的朋友可以你如果说要中场休息的时候，可以那个有章可以那个门票口的那个进出哈，试出你的那个铁花是售票口的那个章。那这是我们歌手休息区哈，非表演的你不要进来，厕所在正后面。那我现在就掌声欢迎板奶。第一首歌要送给，不是送给，为大家唱的第一首歌是《失去你》，因为我觉得这边有买票的朋友一定都是失过恋的人，那种儿童那种，应该还没有失恋的，原则上不太会坐在这。哦，有两个，一个哦，恩恩哦。想你，失去。
去你，就是失去你，无所谓多舍不得你的心情。机会，我其实很想要跟大家来交流一下，可是很难啊，因为我在表演嘛，所以我表演给你们看，很难跟你们交流，就是有关感情这个事情，就是总是觉得很难成功，可是又需要感情。那我今天唱的歌呢，就是在我的生命过程里面的一些体会。接下来我要唱的是《妄想》。妄想的时候，郑杰老师你要弹拉手风琴。哎，阿兰嘞，郑杰老师请到简录处报道，谢谢。就是说我常常觉得谁辜负了谁这件事情。这个题目啊，这个句型其实问题很大，就是说，当两个人不太适合在一起了，当有一个人说他不要了的时候，为什么要背上一种谁你怎么可以辜负我这样？你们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我是觉得，我是比较觉得说，如果真的没有办法，用尽了吃奶的力气以后还是没有办法的时候，其实要默默的接受，可能彼此往人生各自更好的方向去努力，也是一个很好的可能。也许在很久很久以后，你们又会在一起，然后你们各自都成为一个更适合彼此的那个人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的中文能力，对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也许现在真的不是那个终点，就是也许再多一点时间，谁知道人生峰回路转以后会怎样？哦，
要急嘛。对啊，虽然生命这个事情很难讲，可是也不一定今天分手了不代表几年以后不在一起，我是觉得很难讲的。
妄想。是什么？城市是什么？说话是什么？真假是什么？痴心算不算笨？聪明是什么？相爱是什么？生理是什么？多情算不算笨？是真的爱吗？真要我
来并没有成功这样，可是很久很久以后我们居然又在一起了。这些歌真的很少唱，我们这样远远的在讨论这首是什么调。上一次一起合作这个歌是五年前，听说是五年前。感觉很不专业呢，没关系，因为我们今天是来代班的。那个部落美男子，应该很认真的正在准备吧。但是我看到他们一杯一杯喝不完的酒。还是我看错，他们其实是喝水。A 调。别惊醒我的熟睡，怕夜里没有人陪，夜
心已碎，满天星。却正在沙夜，星星是想念的眼泪。唱那个满天星啊，郑杰乐很喜欢，我刚应该请他弹，弹钢琴。
世界好不公平，不公平，不公平，怎会有这样的悲剧？因为我是原住民，原住民。也许有一天给我们家的亲戚听，我们家的亲戚啊，我们的表哥表嫂还有家里的孩子，他们从来没有看过我们表演。我们常常一起在我的表哥休假的时候就会喝一杯，可是他们都从来都不知道我们在搞什么鬼，每次对我们充满了疑惑。
想要离开繁华的城市，也许有一天你也会想要看见妈妈说的那儿是像天堂一样的想象，也许有一天你也会想要改变，用不同的方式和不同的价值，也许有一天你也会想要了解古老的歌在哪里诞生，也许有一天
明湖秘书。谢谢。谢谢他。
积极跟积极。谢谢。接下来我们要唱最后一首歌，我要唱最后一首歌，我们。没这两
谢谢大家，谢谢杰伦，谢谢纳鲁，谢谢铁路哥，谢谢田华春，谢谢我也请。怎么关？